做伙来关心哦，证书震惊到达，已经进入第七十三天。第一联合国跟红十字会协助之下，乌克兰的阿索钢铁厂七日又搁撤离五十个百姓。联合国安理会搁头一摆通过跟俄乌军事相关的声明，嘛支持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替俄乌战事找出和平的解决方案。特里民众的百姓带着大大的红十字，在军人的指挥之下，阿索钢铁厂内底民众抓着行李甲囡仔做伙上车，准备撤离。俄乌战争进入第七十三天，阿索钢铁厂内底民众在联合国甲红十字的协助之下，分成两台百姓甲退出五十个人，其中包括十一名儿童。I am pleased to report on some measure of success. Together, the United Nations and the ICRC.Are leading a humanitarian operation of great complexity, both politically and in terms of security. 虽然乌克兰政府表示在撤离的时阵依然有炮火攻击，批评俄罗斯违反停火承诺，但不过撤离的巴士依然在接近暗头的时阵，其中一台带身平安到顿内茨克州的贝奇米纳砖头，这嘛是第二波为钢铁厂内底平安撤出的民众。对此，联合国安理会嘛头一届通过甲俄国军事有关的声明，表示对维护乌克兰的和平甲安全真关心，认为联合国所有成员国拢有承担用和平的方式解决国际争端的义务。同时，阵嘛拢支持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为了俄国军事伫找和平的解决方案。The war in Ukraine is causing unimaginable suffering of the entire population of Ukraine.Millions of Ukrainians desperately need humanitarian protection and assistance. It is important that the UN Secretary General has the full backing of the Security Council for his effort towards a peaceful solution to the war in Ukraine. 外国媒体路透社报道，美国总统拜登七日宣布向乌克兰提供另外炮弹、雷达和其他设备，援助金额达到$15,000,000，差不多45亿台票。另外，意大利政府嘛在同一天下令扣押一架价值209亿台票的豪华游艇，是俄罗斯国家石油公司的前任负责人胡达伊纳托夫所有的。不过，外国媒体报道，这架游艇有可能跟俄罗斯总统普京有关系。公司新闻台是董冰玉。